今天又有什么科技新闻让你滑手机滑到手酸？我是优异，欢迎收听优异科技 Open 讲。在这个每天有上千条科技新闻的时代，我不是要你追上每一个新闻，而是要帮你看懂哪些新闻真的重要，哪些只是烟雾弹。每周一、周三、周五，我会用产业分析师的眼光，为你拆解最值得关注的科技动态。准备好你的降噪耳机了吗？我们开讲。今天是5月4号，礼拜一。AI 圈这几天真的是动作频频，热闹非凡。今天我帮大家梳理了3个最值得我们静下心来关注的发展方向。第一个是开源模型引爆的价格战，这会让整个市场的使用习惯重新大洗牌。第二个是前沿模型牵扯出的地缘政治角力，有些模型的能力实在太惊人，连白宫都忍不住出手管制。第三个也是我认为含金量最高、最能直接落地应用的重点，也就是开发与工作模式的跨世代进化。我们正在从单打独斗的单一大脑，走向如同管弦乐团般多个 AI 智能体分工合作的自动化系统。准备好了吗？我们直接切入重点，先聊聊第一个方向，这绝对是每一个正在把 AI 导入产品或工作流程的人最有感的话题，那就是 API 的花费问题。说句实在话，如果你现在手边有正在实际上线运作的 AI 服务，你对这个痛点一定心有戚戚焉。一开始我们都是抱着花点小钱试验看看的心态，结果第一个月的账单一来，那个费用真的会让你倒抽一口气，甚至开始怀疑人生。过去的市场规则很单纯，你要用最顶尖聪明的模型，你就是要掏出最顶级的白花钞票。但这个游戏规则现在正在被狠狠的颠覆，带头冲击市场的是 DeepSeek， 他们最近推出了 DeepSeek V4， 这个模型有几个关键值得你留意。首先，它走的是开源以及开放权重的路线，这代表什么？代表你可以把它直接安装在自家的伺服器里，不用苦苦依赖别家公司提供的 API。其次是它的上下文视窗，处理容量高达100万个 token， 也就是说，你可以一次把破百页的公司财报或是超长的会议记录全部喂给它消化。最让人吃惊的其实是它的效能表现，在复杂的数学推理跟各种问答测试上，它已经完全追上了市面上最强模型的等级，表现丝毫不输给早期的 Claude+ 跟 ChatGPT 5.5。讲到这里，最关键的亮点来了，那就是它的价格。如果我们以100万个 token 的处理量来算， DeepSeek V4 输入大约只要 1.74 美元，输出则是 3.48 美元。我们对比一下市面上的竞争对手 ChatGPT 5.5 输入要5美元，输出更是高达30美元。你光是在心里稍微抓个比例，就能感受到这当中的落差有多么惊人。对于正在精打细算的新创公司，或是资源有限的团队来说，如果你每个月付出去的租用费已经让你感到肉痛，那么像这种高效能的开源选项，简直就是一场及时雨。效能几乎打平，但每个月的花费可能瞬间砍到剩下1/10不到。而且因为是开源的关系，注重资讯安全的大企业可以直接在低端部署资料，连一步都不用踏出公司大门，彻底解决了隐私外流的焦虑。这并不是昙花一现的个案，最近开源社群的反扑力道真的很猛，像是 NVIDIA 也端出了为自动化任务打造的全能模型，也就是 Neutron 3。Mistral 也有专攻远端协作任务的新模型。看到这里，大家先别慌，觉得自己好像又落后了，不知该选哪一个才好。其实对我们这些实战派来说，这是一个天大的好消息，因为
你不再只有捏着鼻子付昂贵订阅费这条路可以走，身边多了一整个光谱的工具任你挑选。不过，身为一个产业分析师，我还是要给你一个真心提醒：实验室里的测试分数是一回事，这套工具能不能稳定跑在你的真实工作站里，又是另一回事。我们自己实际操作的经验是，开源当然好，但绝不等于免费。如果你要自己架设，那些处理器设备的采买、后续维护的人力成本，这些隐形开销绝对要一并算进去，千万不能只看到账面上那超级便宜的 API 费用，就一股脑儿的全盘转换。决策前，先盘点清楚你真正的痛点和成本结构。在我们进入下一个主题之前，我想跟大家聊一个最近让我很有感触的观点，它其实跟我们今天整集的核心息息相关。在我们的节目里，我们经常谈论许多科技趋势和 AI 工具，但说到底，真正决定我们能不能用好这些新工具的关键，其实是我们的心态。最近我留意到，不管是开发出 Claude 模型的 Anthropic 公司，还是华顿商学院最年轻的终身聘教授亚当点格兰特，他们都提出了一个非常有启发性的观点。他们认为，未来在评估人才的时候，有一个特质会变得无比重要，那就是你是否愿意放弃过往习惯的工作流程。这句话听起来有点反直觉，对吧？我们累积了这么久的经验，好不容易建立起来的习惯，为什么要放弃？我用大家在办公时一定都有过的经验来拆解一下这个观念。大家回想一下，很多人在处理文书的时候，非常依赖滑鼠，右手握着滑鼠移过去反白，点击右键复制，然后再移回文件，点右键贴上。当你习惯这个节奏时，你觉得很安全，一切都在掌控之中，这就是你的舒适圈。但是某天你发现旁边的同事双手根本没离开过键盘，咔咔几下快捷键，画面就切换好了。你决定你也要开始学习用全键盘快捷键来办公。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在刚开始强迫自己放下滑鼠的初期，你的工作效率绝对会雪崩式的下滑。你会看着荧幕发呆，脑袋卡住，切换视窗到底是 Alt Tab 还是 Quick Tab？原本用滑鼠5分钟能排版好的文件，现在可能要花上15分钟。这时候，你心里一定会有个声音疯狂诱惑你：啊，我还是把滑鼠拿起来点一下比较快啦。其实这就跟我们以前学打字一模一样，一开始习惯看着键盘打，1分钟稳稳的打40个字，觉得很顺畅。但当你下定决心想突破，开始练习不看键盘的盲打时，速度绝对会瞬间掉到1分钟不到20个字，甚至连字都一直拼错。那是一个非常让人充满挫折感的阵痛期，这就是最关键的转折点。很多人就在这里放弃了，手又默默伸向了滑鼠，退回到原本的舒适圈。可是，只要你愿意忍受这个效率暂时变差的过程，强迫自己建立新的肌肉记忆，当你真正撑过去之后呢？不管是盲打来到1分钟120个字，还是快捷键按的行云流水，你都会进入一种大脑想到哪里，画面就切换到哪里的全新境界。这是旧方法永远达不到的高度。有一句话，我认为非常精准地总结了这个现象：多数人不是学不会，是不敢让自己暂时变差。好，带着这个心态，我们继续往下看。了解完荷包相关的实际话题，接下来这个趋势切入点真的很聪明，但也揭露了科技圈比较少公开讨论到的一条暗线，那就是强大 AI 与国家权力之间的角力赛。在前沿模型开发的那一端，最近发生了一件很值得细细品味的事。Anthropic 公司开发了一个顶级模型，代号叫做 Claude Mythos。
这个模型在网络安全领域的天赋异禀，它找系统漏洞、执行渗透测试的能力，已经强大到让美国白宫直接出面喊停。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本来的规划是 Anthropic 打算把这个模型的预览版本开放给大约120个机构试用，其中包含不少资安防御团队。出发点其实很好，就是让负责防守的人拿最强的矛，先去揪出自家的安全死角。这时候政府就出面说话了。第一点当然是国家安全的风险。政府认为越多人拿到这项利器，它被有心人士滥用的几率就越高。第二个理由我觉得更有意思了。政府机关指出 Anthropic 现在手头上可能没有足够的算力，能够在服务这批新客户的同时，还保障政府机关享有最优先的使用权。这句话听起来轻描淡写，但背后意义深远。虽然 Anthropic 否认算力资源有紧缺，但这件事明白地告诉我们 GPU 的分配早就不只是一门商业生意，它已经上升到国家战略优先顺序的层次。无独有偶，另一头的研究机构也发出类似警讯。他们回报指出，最新的 ChatGPT 模型也具备了执行多步骤网络攻击模拟的能力，而且速度快得吓人。有一个真实测试案例是去破解一个逆向工程难题，换作是顶尖的人类专家，大概要不眠不休花上12个小时，但模型接手后只花了区10分钟，用掉不到$2的 API 费用就搞定了。这时候可能会有朋友觉得，那又怎样？厉害的骇客本来就做得到啊。我自己看这件事的感觉是，如果只有这种反应，可能就忽略了背后真正的风险。问题的核心不在于有没有人能做到，而在于做这件事的门槛，现在已经低到不可思议。你想象一下，一个领高薪的资安工程师，家里有老婆小孩，有房贷要缴，他根本没有动机去做什么非法的勾当。但是，当这种能够瘫痪系统的可怕能力变得像是便利商店商品一样，任何具备一点点技术背景的人都能轻易取得时，这对社会安全的威胁完全是另一个维度的挑战。所以我们现在正见证一种软性授权制度的诞生。虽然还没有白纸黑字的正式法规，但各国政府已经开始透过行政影响力去决定谁有资格拿到最强大的 AI 工具。这种游戏规则目前正悄悄地在闭门会议里被制定下来。前沿科技的战场真的是充满变数且赌注极高，做决策的考量早就脱离了单纯的科技层面了。好，我们把视角从国家大战略拉回你的工作桌。接下来要聊的，我觉得是今天含金量最高、最能直接改善你工作效率的实战观念，也就是我们该怎么进化把 AI 当作工作伙伴的思维。最近在许多资深开发者的圈子里，大家都在热烈讨论一套全新的工作流，我把它称之为3脑架构。这套理念的核心在于，不要再奢望单一一个全能大脑可以帮你把所有事情做到完美。真正的做法是，在你的整合开发环境当中，同时拉进3个不同的模型，让他们各司其职，做自己最擅长的事。这感觉其实就像是你自己当老板，组了一支都是顶尖高手的专案团队。首先，你可以指派 Cloud 先去打底，把基本架构跟第一版的内容写出来。它的生成能力和语感依然是一把好手。不过，千万别以为他写完就万事太平了。在这个时候，你需要把另一位高手，也就是 ChatGPT 请出场。你可以透过系统指令把它设定成严格的资深主管，直接说，帮我仔细检查刚刚生成的内容，找出潜在的盲点。它就会像真人同事在做内部稽核一样，给你列出高、中、低风险的问题清单。那如果你的专案里塞了一堆厚重的参考资料，
像是200页的电子文件或是2小时的语音访谈，那该怎么办？强烈建议你马上把这些任务转交给天生多模态能力最强的 Gemini 去分析，千万别去硬塞给 Claude。这个多神信仰的操作手法，打破了我们只能死守单一平台的限制，用一整个专家团队来帮你做事，工作产出的品质真的会产生质的飞跃。而且厉害一点的人，甚至可以写个脚本小程式，当遇到影音档案，就自动呼叫 Gemini， 文字生成完就自动启动审查机制。不过老实说，这实作上还是有个小缺点。不管怎么自动化，这套系统的核心还是一个人在手动切换模型、发号施令。当你想把这套做法扩展到一个大团队，或者追求全自动的系统运作时，操作的人本身就会变成最大的瓶颈。所以，为了解决这个痛点，更进化的架构诞生了。最近市场上开源了一份叫做 Symfony 的规格设计，它为我们展示了什么叫做真正的多代理人写作系统。要听懂这个概念，我们可以把系统想象成一个巨大的办公室，最内层的员工就是 AI 智能体本身，他们拥有生成程式码、分析语义等基本技能。但真正让办公室高效运作的魔法发生在管理层，也就是我们所说的外层框架。框架有2个核心，第一个是导引，你可以把它想象成给新进员工的教育训练手册、少样本学习的范例，或是非常详尽的系统提示词，确保智能体第一次出手就能走在正确的轨道上。第二个是感测器，这也就是回馈机制。我们都知道 AI 偶尔会出错，感测器就像是品管部门，它可以是纯机械式的抓虫程式，靠着严格的逻辑，毫无妥协的告诉你哪里不对，或者是请另一个大型语言模型来当评审，严格把关第一线员工的产出品质。而刚才提到的 Symfony 就是坐在办公室最高层的总指挥官，他不只管一个员工，他是同时协调几十个独立智慧体一起跑。你想象一个情境，你们团队用的专案追踪工具里，产品经理开了一张新任务，我们要实做 Google 社群登入功能。这个时候，接下任务的不是人类工程师，而是这个指挥官。他会自动指派一个独立的 AI 智能体，专心处理这个任务，并根据教育训练手册开始生成程式码。做好的成果会立刻经过品管部门的感测器检验，如果不及格，就退回去重新迭代修改。它会自己不断反复这个考验循环，直到成品完美了，它才会把完整的修改提案整理好，自动送出合并请求，交接给身为真人主管的你做最后的审查点头。这点真的有差欸。有了这套系统，工程师的角色就完全升级了。你不再是那个每天埋头苦干、逐句打字的作业员，你是建构这套系统的架构师，你是管弦乐团的指挥。你的时间与精力终于可以花在优化流程指引、调校更好的审查标准，而不是自己去拉每一把小提琴。这个从单兵作战到系统化协作的思维大转变，是我认为现阶段对我们工作影响最深刻的一环。对了，刚才提到这个指挥官思维，从自己执行变成设计系统，其实跟我前面插入的那个心态观点完全呼应。不管是学快捷键，还是转换成3脑架构，或是部署多代理人框架，这些新的工作方式一开始都会让你觉得效率大退步，但真正决定你能不能跨越这道门槛的，就是你有没有勇气让自己暂时变差。回到 Anthropic 和亚当点格兰特那个观点，未来最值钱的人才，不是用最熟练工具的人，而是那个愿意放弃旧习惯去学下一套更强框架的人。节目的尾声，我想用一个比较不一样的研究来收尾，它带点哲学的况味，
但我自己看完之后心有戚戚焉，非常想跟大家聊聊。这是东京的 AI 实验室做的一个有趣计划。他们打造了一个小型的数位宇宙，一个方格子的虚拟世界，你可以在里面扮演造物主，撒下各种不同的 AI 智能体。这些小家伙的目标很单纯，就是要生存跟生长。他们会抢夺地盘，互相攻击或防御，而玩家的工作就是调整环境的规则，设定生存门槛。如果你一开始把环境设得极度严格，生存门槛超高，结果会怎样？答案是寸草不生，所有的物种都活不下去。这就像是你把防御机制设得太高，市场或公司内部没有任何创新的容忍度，新的点子根本无法生根。反过来，如果你把门槛降到最低，让大家可以随便过关呢？初期看起来会非常繁荣，各种奇怪的想法野蛮生长，看似壮观，但因为没有真实的基础跟经得起考验的商业模式，整个生态系很快就会面临崩溃。研究人员经过无数次测试发现，要养成一个健康、稳定，甚至懂得团队合作的生态系，需要经历3个节奏。第一步是宽松混合期，一开始先给个容忍度极高的环境，让所有的想法碰撞融合，这是一个充满可能性的混沌汤。第二步是结晶期，接着你要残酷地把资源收紧，为了活下去，散落的元素被迫聚集，变得紧密扎实，竞争画出了清楚的边界，大家开始搞清楚自己的核心价值到底在哪里。第三步也是最关键的适度放松期，当每个个体都确立边界了，你稍微把环境放宽一点点，只要一点就好。奇迹就在这里发生了，原本互相死斗的壁垒边界开始产生柔化的流动，他们不再只想着消灭对方，而是发展出互相依赖的共生关系。因为游戏规则不允许任何一方完全消灭对方，他们学会了共存。你说这只是一场虚拟的模拟实验，但我真的觉得这个隐喻套用到任何复杂系统上都超级精准。你在开发一项新产品，你在带领一个团队，又或者是你在管理自己的个人成长，都脱离不开这3个节奏。如果太松散，你的生活就像一锅没有形状的汤，四处飘散；太紧绷，又会把自己关进一个动弹不得的监狱牢笼里。一条走得长远的路，应该是先放宽心去探索，寻找方向，接着收紧纪律，打磨基础，最后再适度的放开心胸，让新的养分能够流进来。说到这里，今天聊到的3个主轴，不管是怎么抓紧预算挑选开源工具，怎么面对算力与国家权力的角力，还是怎么升级成3脑架构或多代理人指挥官，他们的底层逻辑其实都指向同一件事：你愿不愿意先放下熟悉的旧模式，忍受那段效率暂时下滑的阵痛期，然后带着新的肌肉记忆走向下一个境界。这就是今天最好的一个收尾。我真的觉得把它套用到算力资源、地缘政治的大话题，还是我们自己的工作框架上，我们都在这个变动极快的时代里，努力寻找一个复杂系统的最优平衡。与其盲目追随每一项新科技或技术，不如把大脑的空间与时间留给真正能帮你解决问题的决策。想持续掌握最新的产业动态与科技趋势，欢迎追踪我的 Facebook、IG、Threads， 连结都在下方，搜寻优异 Studio 也找得到。最后，顺手帮我在 Apple Podcast 留个5星好评，让我这副降噪耳机继续为你提炼最高含金量的科技新知。今天的优异科技 Open 讲就到这边，我是优异，我们下次见。